大家好，我是 Tony， 我今天要繼續分享我最近學習 AI 的成果。今天的主題很實用，也非常容易學習，幾乎是一學就會，就是運用 AI 來創作一首歌曲。我相信應該有不少人曾經用 AI 來創作歌曲，不過我是第一次，可能是因為我年紀比較大，今年已經滿65歲。那年紀大的人對於學習新的事物，總是會感到猶豫，擔心自己不懂、學不會。所以我即使聽過可以用 AI 來創作歌曲，但以前都不敢嘗試。沒想到 AI 技術進步神速，現在用 AI 來創作歌曲真的是超級簡單。我就先舉個例子示範。這是35年前，1991年，我幫我老婆拍攝的照片。我將這張照片生成影片，並剪接為一段約30秒的影片，然後用 AI 創作一首30秒的歌曲，來作為這段影片的配樂。海風輕輕吹，吹走所有憂愁，光着腳丫在沙灘上走走，聽海浪的歌拍打着節奏，這一個人的旅行自由又輕鬆。我是自己的太陽，閃耀着光芒，把所有煩惱都遺忘在遠方，享受這片刻的寧靜，享受這片刻的寧靜。剛剛您看到及聽到的音樂，就是 AI 創作的歌曲。製作的程序非常的簡單，我就簡單的介紹一下。我是使用 Google 發表的 Gemini 這個 AI 工具。首先在 Google 的搜尋框輸入 Gemini Gemini， 然後就會出現 Gemini 的網址。點選之後，就會進入 Gemini 的首頁畫面。接着我在提示詞輸入，請幫我寫一首短歌，適合40秒內唱完。歌詞的主題描寫一位女孩在海灘散步，享受一個人獨旅的愉快心情。然後按執行鍵 ，AI 進行大約幾十秒，就產生一首長約30秒的歌曲了。歌曲名稱是《海岸線上的自在》。我們來聽聽這首歌。光腳踩上沙灘，城市喧囂被沖淡，海風 and I we drift away， 享受一個人的自在。海浪 and I we feel so right， 在海岸線 and the open sky， 心是 weightless 的節拍，心是 weightless 的節拍。這首歌如果覺得不滿意，或是想再修正，那也很簡單。我可以在 Gemini 的提示詞繼續輸入以下指令，請再修改歌詞及歌曲，節奏更活潑及熱情，然後按執行鍵 ，AI 很快就生成另外一首長約30秒的歌曲。我們來聽聽這首歌。Let's go！ 金色的海浪歡迎我上場，讓心跳 and the beat 合拍奔放，一個人自在，熱情被點燃，踏上這沙灘，我就是女王 ，Yeah！ 跟着海 and the sky 一起搖擺，釋放 and feel life， 享受現在，心是 full of fire 的節拍，心是 full of fire 的節拍 ，That's right！ 所以 AI 很輕鬆輕易地為我生成2首歌曲。那如果我想知道歌詞的內容，那我可以在提示詞輸入，請提供這2首歌曲的歌詞。Gemini 很快就列出這2首歌的歌詞，而且還告訴我，第一首歌曲是溫柔慵懶的臥室流行樂風格，第2首是活潑熱情的熱帶雷鬼動。什麼是雷鬼動，我也不清楚，但是 AI 就幫我創作出來了，是不是很簡單，一學就會？那我個人使用的心得是超震撼，而且心情有一點點複雜。為什麼呢？因為如果我是一個音樂人，心情可能會覺得很崩潰，因為就算我再怎麼厲害，也不可能在1分鐘之內創作出一首歌詞及完成作曲。但是 AI 卻是輕輕鬆鬆，幾乎是毫不思索的創作出來。而 AI 擁有這種能力，卻是每一位音樂創作人所貢獻的。我們所有在網絡上發表過的音樂作品，就立刻成為 AI 的養分，被 AI 積極吸收，
然後 AI 創造出來的作品卻能夠比我們迅速，又更有效率，而且可能還擊敗我們。而一位歌手聽到 AI 唱的歌曲，可能會覺得這歌聲怎麼跟我的嗓音有點像，但是又不是100%的像。沒錯，你的歌聲也被 AI 吸收了，而綜合生成出這樣的嗓音來了。在這 AI 進步的時代，我今年初也遇到我創作的影片被 AI 盜用了。當然以前我的影片也會被盜用，但是我不用擔心，因為 YouTube 會保護我。在 YouTube 的平台有一個偵測影片的功能，也就是說 YouTube 會主動去偵測，如果有人的影片跟你非常的類似，那麼 YouTube 官方會在後台通知我，這支影片是不是有經過你的授權。那如果沒有，我就可以檢舉它，那麼 YouTube 就會將那支影片下架，因為它侵犯了我的著作權。但是在 AI 時代就不一樣了，因為 AI 盜用別人的著作權，它是非常的聰明。YouTube 平台在偵測影片的能力就顯得有點心有餘而力不足了。例如有人用 AI 創作一支旅遊影片，那他盜用我的影片，但是 AI 很聰明，它會從不同的創作者去抓取不同的影片來源，而且不會整段盜用，而是將整段影片拆成每一支2到3秒的小片段，然後與別的創作者的影片交雜在一起。而且 AI 會避開地雷，譬如說 AI 會只取風景比較大眾化的畫面，不會去出現特定人物的臉部特寫，以免拍攝到創作者或者是創作者的朋友。因為這支影片的內容可能是 AI 從幾十個甚至上百個創作者所拍攝的圖片或影片綜合生成出來的，所以 YouTube 平台沒有辦法判斷說它是不是侵犯了某一個人的著作權。而當我在 YouTube 看到這樣的影片盜用了我的影片內容時，當然會生氣，也會想檢舉。但是我想了一下，我就放棄了，我就不想檢舉了。為什麼呢？因為得不償失。如果我提出檢舉，等於是殺敵3000，自損8000，那這樣子何必檢舉呢？因為要檢舉一支影片，你必須填表單、提證據，你必須來回的看兩邊的影片，他的影片在幾分幾秒到幾分幾秒，盜用了我的影片幾分幾秒到幾分幾秒，那這樣來回，你把檢舉單填完了，可能要花上1個小時。但即使我檢舉成功了，那支影片被下架了，對方只要再稍微修改一下，把我提出檢舉的部分用 AI 修掉，它在1-2分鐘，它又生成一支新影片了，那又可以再另外創設一個頻道，甚至說他已經準備好10幾個頻道，那可以不斷的又一支新片上架了。所以我檢舉一個侵權的影片，以時間計算，等於是殺敵1分鐘，自損1小時，所以檢舉當然是非常的不划算。所以我想了想，當然就不檢舉了，因為即使檢舉成功，我還是沒辦法解決問題，那反而是自傷自己的時間成本了。不過我倒是有檢舉過一次，而且是唯一的一次。那檢舉非常容易，也非常成功，立刻讓對方的影片下架。這是有人在 YouTube 發表一個台灣10大老街的影片，那其中田中老街就盜用了我田中老街的影片。那這支影片很好檢舉，是因為影片中出現我老婆的背影。那這可能是 AI 踩到地雷。那對 AI 來講，它當然會避開一些可能會侵權的部分。那可能 AI 在抓影片的時候，認為這只是一個路人甲，而且只出現背影，影片又沒有拍到這個路人甲的臉部，所以這段影片是安全的。但是 AI 不知道台灣有個 YouTuber 旅遊的時候就只拍老婆的背影，不拍老婆的正面，所以我老婆的背影是具有很高的辨識度。所以即使我沒有看到這支影片，但是我的粉絲看到影片的時候，這不是 Tony 的老婆嗎？怎麼會出現在別人的影片？所以立刻就通知我。那當然，我老婆知道了很生氣。那這支影片我當然要檢舉。如果我不檢舉的話，那我還是個男人嗎？所以我很快就把它檢舉了，對方的影片就被下架了。但是我知道這個問題沒有解決，
因為 AI 不斷的在進步，下次也許它很輕鬆的就克服這個問題了。所以在 AI 時代，創作者正面臨前所未有的來自 AI 的挑戰與衝擊。我自己就有這樣一個覺悟，在這裡分享給所有的創作者，就是我今天晚上在網絡上發表的新創作，明天就立刻會成為 AI 的公共財。AI 可以自由的使用，在這樣的 AI 時代，身為一個創作者，不就太可悲了嗎？因為法律無法阻止 AI 吸收及使用你的創作。但我個人倒是沒那麼悲觀，我認為只要轉個念頭，也許就會變為海闊天空了。因為雖然我今天在網絡發表的新創作，明天就成為 AI 的公共財，但同樣的，別人在今天晚上發表的新創作，明天也是會成為 AI 的公共財。我也是可以透過 AI 來使用它，而成為我的創作。所以 AI 就成為一個極具生產力的公共財資源庫，是每一個人都可以運用的。在這樣的 AI 時代，身為一個創作者，如果我不擁抱 AI， 不運用 AI 來提升我的創作力，那麼我等於就是燃燒自己，照亮別人。我就是等於說怕鴉皮或把狼用，到最後的結果可能就是蠟炬成灰淚始乾，被 AI 給打敗了。那到時候就只能跟大家說拜拜了。以上就是我在製作這一期節目的一點點小小的感想，在這裡分享給所有的創作者。我就再請 AI 創作一首歌曲好了，就為我37年前1989年跟我老婆當時的女朋友在墾丁旅行所拍的照片生成的影片作為背景音樂。我今天的分享就在這邊結束，謝謝收看，我們下次見，拜拜。海風吹散髮梢，陽光灑滿裙角，聽浪花親吻沙灘，像心跳那麼剛好。白色燈塔的光劃過無邊綠草，多想時間停在這一秒，想嫁給你。